爹，快点上来了！爹爹没事吧？快喊大夫过来！官家古装，现在是什么年代？如今是公元1127年，大宋王朝的军队腐败无能，战力日益低下。北方的女真人建立金国后，以摧枯拉朽之势，大破宋军，攻破北宋都城汴京。黄河以北的大量土地和城池被金人侵占，中原腹地惨遭劫掠和屠杀。宋徽宗、宋钦宗二帝被俘虏，3000皇亲贵胄及数万百姓被金军驱赶北上，成为奴隶。这是中华历史上惨痛的异族入侵，后世称之为靖康之耻。在历史的洪流中，大宋王朝本该由皇室康王赵构继承天子之位后，退缩江南，苟安一隅，将覆灭屈辱的过程拉长100年。但是一个意外，却让一切都变成了意料之外。大夫说，官家坠入井中的伤势已然无碍，现在停留明道宫多日了。太后也遣人向扬州询问了数字，病都佐证等事宜都需要早行定夺，否则难于和金人议和。万一再生枝节，引起纷争，行在这边实在难以应付。官家还是要尽早启程啊！我居然真的穿越了，还穿成了皇帝，但我真的怎么也高兴不起来。毕竟我是穿到了那个与秦桧合谋害死了英雄岳飞的千古罪人赵构身上。好歹我也是21世纪的当代大学生，待业好青年，我可不要变成赵老九这种臭名昭著的烂人呢。没融合到赵老九的记忆，这些家伙我是一个都不认识啊。不过有一点我听明白了，他们都是跟着赵老九想要南下逃跑的投降派。到底该当如何，还请官家示下。朕乏了，出去透透气。这些事日后再议。康大官，官家倒是不再哭闹胡搅，但似乎全然不认得咱们了。别大惊小怪，官家只是伤了头，有些许错乱罢了。你看官家气色依旧，口齿言语也清晰，过些时日定能恢复如初。杨仪中会随时报告官家的状况，尔等无需操心，务必要严守消息，不可让下面产生乱七八糟的传言。那里就是御营了，去看看古代的军队到底是什么样子。一群瘪犊子玩意儿！老子把你们从延州那旮瘩带出来，从辽阳府一路杀到这里，你们喂个马都出差池。都快隔着1000年了，这母亲的口音，是东北老铁啊！干啥啥不清，吃啥没够。官家，各位不必拘束，朕就是来随便看看，了解下军中情况。都起来说话。官家，听闻官家喜好御射，此乃队中收藏的辽北良弓，小人斗胆，恳请官家一试，点评鉴赏。也好，朕就在营中更衣，试试此弓。赵老九这身板真不错，比我原来结实多了。可惜空有一副好皮囊，内里却是个贪生怕死的草包。现在换成我，怎么也得做点什么，才能对得起这份机缘。官家好剑法，是话，真是名不虚传。射得好！肉姐姐条件反射，居然让我本能地掌握了射弓技能。虽然不懂，
但也能够体会到这弓确实上乘，持杆趁手，身上的青皮甲也是做工精良，重量适度，防御力完全不弱。这将领的甲胄更是威猛沉重，一看就不是凡品。这士卒气色红润，队伍中也不乏身高体壮之人，着甲率更是能够达到7、8成。这军马膘肥体壮，相当健康，说明饲料充足，待养良好。官家为何叹气？难道是这弓有不妥？不，我只是突然想到，咱们大宋将领卓群，士卒精壮，为何就落到了今日的地步？真倒不是责备各位，真要追究，也该声讨这做皇位的。金兀术的大军想必很快就会追来，有机会的话，我倒是想亲眼见见，这金军是否真的有3头6臂，不可战胜。金军当真要来了？可不是已经议和了吗？也对，他们不知道历史的发展。金人贪婪无度，欺软怕硬，怎么可能放过大好的劫掠机会？官家，不是微臣说话丧气，但微臣确实和金人交战过。想当初我们还是常胜军，1万多的骑兵，甚是雄壮。本以为能与金人抗衡一二，但真打起来，几乎是一触即溃，屡战屡败。在我等败军眼中，竟然犹如恶鬼一般，悍不畏死，嗜血残暴，所过之地，无不尸横遍野，寸草难留。不要！士兵又来了！不要杀我！老子不想死！不好，保护官家！杨将军，糟了，拉不住了！官家，臣约束手下不力，险些酿成大祸，请官家责罚。刘钦，此事不怪你，朕知道你的忠心。这马夫也是在抗金战役中失了神智，以后就送往善堂，好生疗养吧。刘钦，你也不必有负担。从今日起，朕暂时住在御营，你调拨50骑，一同来随师御前。多谢官家恩典，官家真是仁义明君。混账废物！让你看好官家，怎么还敢看到御营里去了？和那些丘拔厮混在一起，成何体统？下面已经开始有流言，说官家这是不想南下，改了心思。那次都杀了好几个嚼舌根的下人，可在此地逗留越久，越架不住他们乱猜。如今居然有人上了奏章，公然重提北反抗金之事，竟这鹰派胡言！抗金？拿什么抗金？2圣都北狩了，怎么可能打得过金人？必须劝说官家尽快动身，绝不可在此刻让那些奏章和主战派出现在官家面前。隔绝内外，这可是谋逆之罪！蠢货！这都什么时候了？如果官家真的改了心思，我们的地位绝对保不住。叶刚宗泽一党必然会对我们赶尽杀绝，荣华富贵只在江南。不管用什么手段，都得熬过这一关。哼，区区一个阉官，还真把自己当内相了。唉，要变天了。这毛笔用着可真费劲。据说这赵家父子治国不怎么样，说话却都是一流，可得小心别穿帮。目前的情况是，以康律为首的5人控制了整个投降派小朝廷。我的反常状态应该引起了他们的猜疑，所以刻意把我和群臣隔离开来。我若是要主动出击，不单得笼络好诗兴队，还要尽快接触文武百官，看看有哪些可用之人。岳飞和韩世忠现在应该还没混出头吧？主战派还有谁来着？可恶！如此下去，别说抗金了，我怕不是得做一个被架空的糊涂天子了。
啊！朕的心腹都在哪儿啊？官家，臣在。杨青啊，朕只是在自言自语罢了。我都忘了这厮负责贴身护卫。行了，没什么事儿，你且退下吧。这2日夜间，官家睡得有些晚，且多有叹息，可是有忧心烦扰之事？杨青有心了，不过你觉得朕会为何事烦扰？臣斗胆，官家烦扰之事，或许是行在之中多有掣肘，无法如臂施之。这货是在试探我吗？难道他看出了什么破绽？官家宽待刘晏，亲近赤心队，想必是想掌握一部分御营兵力，而他们又是辽东人，和行在各方的牵扯甚少，调拨起来不会受到阻碍。可恶，全被他说中了！要拔刀杀了他！我现在都是皇帝了，杀个人应该不成问题吧？不过这货连战马都能扛住，我连鸡都没杀过，偏被他反杀了。那杨青何意？官家，若官家有心北反抗金，自可行天子权柄，无需防备朝中群僚。官家不必疑虑，陛下乃当今唯一正统，行在中无人可动摇大位。大宋制度，万事决于君前，无人能做权臣。学士可通记忆文字，翰林可入禁中随侍，御史可退宰职，御营诸将皆由陛下定去留。陛下一句话，就可将臣卸甲。好家伙，他是在教我怎么掌控大宋的官僚体系啊！随便什么翰林学士就能够压制康吕，而御史可以牵制宰职，王渊、杨一中这类武人，皇帝可以随意申辩。这不就代表这小子不仅直接跳反，还让我完全拿出了敌人的命门？如此说来，杨青也支持抗金吗？你们可从来都是坚持劝朕南下扬州避战的，如今又突然说起这朝中官制。陛下坠锦受伤，思虑有碍，臣才妄加提醒，绝无他意。臣出身河东杨氏，家中6代为将。靖康事变，臣家中满门皆为国捐躯，独留臣一人，未能死节。乃是希冀有朝一日亲报国仇家恨，抗击复国之志，从不敢忘。但臣在晋中毫无根基，只能人云亦云，不得妄言。康大官向来备受陛下重用，臣也只好。好了，居然是传说中的杨家将后人，好感度瞬间拉满啊！杨青满门忠烈，可敬可叹。晋州御前，日后还需杨青费心操劳。日前还多亏你舍身相护，伤得不重吧？臣皮糙肉厚，还有甲胄在身，不碍事。话说回来，现在若要再议抗金，阻力必然极大。杨青可知，朝中还有何人志同道合？臣道行在时日较短，不敢僭越妄论朝政。只是如今官家若想破局，只需在百官中找出1人即可。什么？召回？你们没听错，朕要召回李纲、李相公，重定留在中原的抗金大计。使不得呀！2个月前才罢免了李纲的相位，现在再召他回来，成何体统啊！更何况，好此竟敢对官家言语不敬！自靖康之后，这大宋朝还真有什么体统吗？但凡有半分，何至于落到今日这个地步？是，官家神武，定能扭转乾坤，痛击金狗。臣的意思是，即使不召回李纲，官家也必能收复河山。不错，李纲他还是陛下控制朝堂，简直是无父无君呐！这蠢货总算有点用了。罢了，那就先不召回李纲了吧。只是康大官之前也说到了人心所向，如今行在匆匆南下，恐怕会失了中原的市民之心啊。有了，不如就先召开朝议，让朕也好好看看这满朝文武人心。这驯鸽的拆屋理论果然好用，
我先说召回李纲，你们大力反对；再说要召开朝议，你们就不好反对了。让你们也见识见识来自21世纪的民间智慧。官家要召开朝议，自然无妨。只是而今行在之中，东西两府和6部的属员都不齐备，不如就先从近日上奏书的廷臣中召见2位来咨询一二。这些奏书都是被他们筛选过的，肯定也都是投降派。等等，这是……朕看这2封奏书立论严谨，思虑忠纯，貌似可以一见。官家圣明，资政殿学士吕好问本来准备往知宣州，只是道路不尽，这才没来得及走。殿中侍御史张俊素来耿直，这2人都是公认的道德人物。既然康大官也推荐了，那就见一见这2人吧。去请。启禀官家，如今情形，强行起兵实难与金人抗衡。一是朝廷财用不足，江南巴蜀的财物因战乱难以续接，所以需要先派重臣前往疏通。二是前朝我军屡战屡败，兵将都畏敌如虎，此时强行开战，只怕会雪上加霜。有意思，分析得很准确。虽然没有主战，但也不是单纯的跑路求和，是个制约宰制的好人选。朕明白了，吕学士果然好见识。如此，即日起就留在朕身边，以备咨询吧。啊！学士和御史走了？难道？接下来，张御史，说说你的高见。臣今日面圣，并非申论主张，而是臣要弹劾宰相黄潜善、蜀将汪伯彦、乃侍生甲班康履，他们蓄意隔绝内外，意图不轨。臣唤请召回光文殿大学士李纲，重定抗金方针。来了，电炮他终于来了。杨义忠说的果然没错。御史，不错，御史位阶虽低，却可以监察百官。根据传闻奏事，职责所在，为求晋升，御史往往剑走偏锋，不与当权宰执妥协。官家只需多召御史进谏，早晚会有聪明人替官家破局。没想到第一个遇到的就是聪明人。官家，张俊先是上书弹劾李纲，现在又出尔反尔，明显是要哗众取宠。他这是犯了欺君之罪呀！我若不弹劾李纲，奏章何时能到御前？明明是你们这些奸贼蒙蔽圣听，截留主战奏章，隔绝外臣进谏，贪生怕死，罔顾家国大义，罪当问斩！官家明鉴呀，臣等一片赤诚之心，全是为了官家呀！哎，康履，事到如今，你也莫要再狡辩。奏章之事，一查便知。我等确实铸下大错。王伯彦，你在胡说什么？唉，老夫实在悔不当初，不该为了权势盲从于你。天下岌岌可危，你我却一心争权，贪图安逸。你可忘了，自己的地位全然仰仗天子圣眷，而天子位尊却是基于江山社稷，天下市民啊！都押下去，关入大牢，听候发落。怎会如此？昨日我还是百官之首，宰相都要看我脸色。杨义忠这厮还得被我撑散，其他文官武将最多受到贬斥，只有我肯定会被处死啊！之前想要难逃的可是官家呀，我不过是迎合他的想法而已。现如今却一朝失了圣眷，就猪狗不如了吗？圣眷不是我们隔绝内外，是
官家被妖邪附体了！那日在京中，我亲眼看见有妖物，一定是妖物夺了官家心智，否则怎会如此？大官，你我相识多年，我答应和你去扬州享受富贵，就是圣明天子，决心留在中原抗金，变成了妖邪，咱们之间何至于此？竟敢怨对天子，插出去！不，官家！本想留他一条性命，可惜。康吕伏诛，黄潜闪遭流放，汪伯彦罢官，雷霆手段下，朝中再无争议。越狱后，李纲重返行在，主掌朝政。李纲手腕强硬，力排众议，坚持行在迁往南阳，要以此地为陪都，观察形势，再联络西部援军。我听说前军的路线临时做了调整，这可和计划的不一样啊！你想做什么？副主，小鱼小虾杀的再多也是无趣，我要南向青龙。区一个丁进，居然能阻隔行在多日，这些武人真是懈怠。刚离开亳州，就遇到叛军丁进占据颍水，不得不在扎营停步，也难怪李湘这么生气。我意已决，首先行在不可不兵，在京东两路剿匪的御营使司刘光世不可妄动，可调左军统制韩世忠来此平叛，再调后军统制张俊前往寿春接应，诸位以为如何？此乃老臣之见。官家以为如何？官家以为如何？啊，就依李相所言。还有一些不小势力的官员，都什么时候了，还不停地互相攻击弹劾，通通都该严厉斥责。就依李相所言。被贬至广南的张所能堪大用，应该召集留守山东，统御刘光世。就依李相所言。叛军阻碍钱粮，行在用度需要一切从简。就依李相所言。随是官家工人繁荣，应当。就依李相所言。还有，就依李相所言。嘿嘿，退朝吧。看来赵构对朝中主战派的伤害真的太深了。李纲对我的成见和防范依旧颇深。远在东京留守的宗泽也是如此，一再上表要我重回东京。他是生怕赵构逃得太远太快，才不得不发表如此激烈的言论。现在我想要抗金，确实没几个人会真心相信。官家，前方已是界沟阵，人多嘴杂，还请官家放心，朕知道分寸。朕只是想看看。没错，我看到的一切不是穿越的幻象，不是空洞的陈词奏章，不是听起来感到麻木的数字，这是还未被战乱蹂躏荼毒的人间烟火。好香！哲远，你再迟些回来，我们都快要饿死了。身为御史中丞，也得按时吃饭啊。官家给每个人都发了僵持，你们却好意思跑来我这里瓜分。反正托你的福，我们都难得在吃到姜上，必须搭配烫酒。满饮，满饮。此次行在才买得了姜池，听闻官家分毫未尝，尽数分给了百官家眷。如此圣天子德行，可媲美古之明君。那李相公却咄咄相逼，不仅在朝堂上，
还是官家，还抨击官家外出扰民。等行在安稳于南阳之后，他若依旧如此无度，我定要狠狠弹劾于他。袁振兄多虑了，李相没那个野心，也没可能成为权臣。以李相为首的主战派，之前受到太多打压，如今起复，心里有不满和猜忌也属正常。若不能容忍李相的跋扈，如何能让满朝文武相信官家如今是真的想要抗金？其实官家真要表现抗金决心，就应该立刻北上，御驾亲征，浴血杀敌，迎回2日。大事不好了！金兀术来了！张大人、胡大人，李相命你们速去参加朝会。张大人，李相命你即刻出发，催促韩世忠进军。黄河下游，金兀术大军兵力5万不止，现已渡河，直指京东东路。自梁上坡往东，黄河沿线全线告急。可恨，怎么如此快？为何被人阻拦？谁敢拦？谁又能拦得住？金军势大，我们绝技不是对手。还是快派使臣前去议和，多少拖些时日。还议个屁！早该快些南下才对。闭嘴！适才主张南投议和的，再有此投降言论者，一律罢免。还有胡说什么北上迎战、御驾亲征的，统统罚俸半年。金军距离行在还远得很，都慌乱什么？此事我已有决断，金兀术此番孤军渡河，必不会过于深入。我料他应当是想在京东东路劫掠一番，只要着令刘光世、张所死守坚城，避免野战，等金人抢去那些金银财货，总会退去。诸位可有异议？我有异议。此事我有异议。官家，金人断不会只出一路军马，金兀术也断不会止步于山东。金人建国不到15年，骤然膨胀，内部权斗必然激烈。开国皇帝阿骨打死后，却是其弟吴七买继位。但阿骨打的那些皇子早已成年，他们势必会觊觎皇位，而皇子之中，尤其这位4皇子最为跋扈。完颜兀术此番南下，又岂会满足于区区经营？兽群争斗，上位者不但要善于厮杀，更要长于狩猎。猎物的优劣多寡，更能佐证兽王的地位。诸位也是从东京一路过来，为何还会抱有侥幸的幻想？说直白些，朕这颗脑袋才是金兀术最想要的猎物吧？官家，我等纵然万死，也断不会让靖康事变再现。金国国主吴七买和都元帅詹罕绝不会傻傻等着金兀术抢到头骨，但他们自是身份，也不会和金兀术来争抢朕的头颅，因此他们必然会聚重兵从西路南下，直取洛阳、陕州乃至关中。届时中原尽皆沦陷，社稷倾覆，大宋再难光复。官家，那不如转去扬州，一怀而守，并以东京、山东2路夹其后。东京、山东2路能出兵，何至于被讨？若守不住，又该如何？那就只能走江南，守长江。金人破得了黄河，就一定跨不过长江吗？猛兽最善从背后扑杀猎物，背向他们，唯有死路一条。面对野兽，自比猎物，定然百死难生。但若自以为猎人，大胆直面，即使难以杀之胜之，却也更有希望震慑对方。哪怕打痛1次，也能令其却步，甚至逃窜，不敢轻易再犯。官家，臣一向主战，也希望可以一战，但此刻真的无兵可战呐。哎，李相，并非朕刻意针对你，你与郑武国师确属一流。但若论起行兵之事，你我皆是外行，所以要说能不能打，还得问问真正领军的那位。说起这位，他可是天生的强壮，今年39岁，就已经攒下了
种种神仙战绩。18岁从军，26岁单骑杀入西夏敌营，斩杀西夏驸马。33岁那年，以底层皮匠之位智擒方腊。38岁，靖康之乱中以50骑对金军2000骑，斩首对方军官，逼退金军。这种传奇人物，就是国家的栋梁，忠心的名将，所有宋传的倚仗啊！他的名字就是韩世忠。官家，大事不好，那天杀的韩世忠造反了！赵廷，休要胡说！那韩世忠虽然顽劣，但向来忠君爱国，如何会反？官家，陛下，此事千真万确。臣等奉命前去迎接韩世忠，结果东面白池镇便撞上其兵马，不想竟与其中的统领发生口角，对方未有多言，便路认屠戮。这些堪被枭首示众，臣等奋力跳河逃亡，依旧被他们射杀数人。距离行在不过20里，他们放言必要赶尽杀绝。官家，速速走吧！这没道理啊！韩世忠的忠诚度没满100也应该有99啊！官家，人都靠不住，臣愿前去斥退叛军。官家，臣请领班职剿叛军。官家，都闭嘴！杨仪忠，末将在。带领诸班职封锁大殿，不可让消息外泄。速带官家从后殿离开，务必确保班职护送官家渡河。等等，前军部署作乱，并非韩世忠本人呐，何须惊慌逃窜？官家，乱兵一旦开了杀戒，便断无退路。韩世忠前军至少2000部众，行在只有数百班职，一旦冲击行在，犯下不忍言之事，韩世忠死罪难逃。这样下去，韩世忠不想反也得反。我们走。李相，朕一走了之，可行在诸人。官家，乱世之中，这种事在所难免。不，要结束这乱世，要抵御金国，失了诸位公公，只靠朕这么个不成器的官家，如何能办到？官家的心思，老臣已然明了。今日之祸，全是臣粗俗所致，官家千万莫要自责愧疚，失了志气。社稷的复兴，全系官家一人。大宋可以没有老臣，可以没有行在诸臣，唯独不能没有官家。我想的实在太简单了，以为穿越了就一定自带光环可以解决一切。李纲适才那番话，分明是诀别遗言，我却毫无办法。像那传说中的岳飞，现在也只有20出头，还不知在哪里蹉跎。唯有这韩世忠，如今39岁，身经百战，武艺绝伦，正是一名将领的黄金年纪。韩世忠相当于刘备麾下的张飞。可笑张飞的前军作乱，刘备就得扔下所有人，顶着寒风淌过冰碴子过河。等等，张飞、刘备，我现在要逃，不就是因为担心韩世忠会被迫造反吗？可是那是李纲他们在不了解历史的前提下做出的判断呢。所有人都会怀疑，所有人都该怀疑，唯有我是最当完全信任韩世忠的呀。诸位，事到如今，老夫只有一言，能为国家死节，我失了最后的体面。赵鼎，你可知韩世忠本部驻扎何处？在万寿县后的金沟镇，距此多远？ 40里。杨一中，带他上马。
是，给我匹马，我也去。官家，前方是叛军驻地，走哪边可以绕开？绕过东北方向的山坡，跨过一条小河即可。可是官家，那韩世忠当真如此可信吗？不好，有人埋伏在此！别慌，他们人数不多，必不是本部军马。诸位可愿信朕？立无悔，追随官家。官家，很好，朕义信韩世忠必不负朕。杀！什么？行在来的使者？哼！这些行在的老爷们儿真是聒噪，屁本事没有，就知道催。有能耐，去找叛军唧唧歪歪呀！你们这些蒙儿，回去告诉那些老爷，老子明天就会赶去行在护驾。再敢三更半夜扰俺清静，小心！领头的红袍怎么有些眼熟？难道？良臣韩青，朕的御营左军统制，韩世忠麾下前部造反，杀了朕的御史。朕被逼无奈，走投无路，只能够抛妻弃子，扔下行在文武，来投奔你了。官家，一时仓促，只得这些面食。无妨，有劳韩夫人了。好吃，来，诸位，动筷子呀！这汤饼又长又宽，味道极佳。这厨子怕不是韩青从绥德老家专门带出来的。官家居然毫不紧张，这气度，这胸襟。痛快！这怕是穿越后吃的最安心的一顿饭了。有大腿抱的感觉真好。官家，行在得到韩世忠一去平叛的消息，振奋不已。但百官依然担心官家，老臣只好带人前来接应。来这么多人，都足够开个小型朝议了。李相呢？李相旧疾复发，南下病榻，叮嘱臣等谨遵官家旨意。哼，还算他有自知之明。那就是官家吗？那看着比俺儿子还小嘞。看个屁！躲一边去！臣献上首级一颗，好叫官家知道，作乱的贼厮已经被臣亲手了结了。这么快，怎么平呢？该死，我才刚吃完呢。臣领军前去，距离叛军10里的时候，他们依然没有防备，臣便带百骑突击，轻易擒获，当场斩杀。那他们为何作乱？据说是因为行在要求所有平乱，所获都要先行上缴，再行分配。这些贼厮乃是降军，不懂规矩。请官家放心，臣素来知道行在清苦，一路上连道祖、佛祖身上的金粉都刮了。此次战力，臣一定不会贪墨，尽数上缴行在。良臣，朕不是……哼，韩世忠，你纵容手下劫掠成性，对降军缺乏管束，陷官家于危地，竟然想用区区财物来抵消此等罪责吗？官家，臣要弹劾韩世忠，请罢免此人一切职衔。你这鸟人，再敢信口胡说，老子就把你……怎么着？良臣是觉得朕的御史今天死的还不够多吗？哪里，官家误会了，臣是看御史大人发型有点乱。松手拿开！官家年纪不大，可我怎么一听他说话就犯怵呢？赵青，你是觉得朕会无视法度，肆意放任韩世忠？臣不敢。
还是得官家治你们这些鸟人。自靖康后，乱兵四起，湘军杂糅，良莠不齐，而大军又要赶期，又要持续平叛，出现些许意外也是难免。官家明鉴，但越是危难时刻，越要讲究制度。良臣，今日委屈了你，可会怪朕？官家如此说，臣不敢委屈。韩世忠御下不严，部署擅杀御史，侵扰刑在，免去其承宣使，去御营左军统制，为全统制，依旧暂领御营左军。去了职，到底兵权还在，只是可惜没了太尉的名头，威风小了很多呀。官家好手段，给了大家交代，也多少敲打了韩世忠。良臣，你且过来些。是。站直了。近看之下，骨架着实突出，双目犹如鹰眼，难怪史书中夸他风骨伟岸。哎，夫人，官家看老爷的眼神怎么怪怪的？啊！官家，这如何使得？良臣，你评判勇功，本该重赏，奈何心在空虚，此腰带你万不可推辞。以后见了我也不要弯腰了，因为我能够直起腰来，向来是良臣一直为我扶腰作胆。官家。我的手要断了。至于区承宣使，何必多想？你我君臣相逢，无非事成事败。若将来事成，难道朕还不如唐朝天子对郭子仪，舍出个郡王与良臣做又如何？郡王，郡王，官家冒险突破叛军阻碍，看似鲁莽冲动，实则直破关窍。对执掌大军的将领，表面维护，实则敲打削权。一条玉腰带，一次握手，一个郡王的口头询问。别说韩世忠，怕是听闻此事的5人，都会誓死效忠。如此胆识，如此心计，如此手腕，得此认主，是上天在庇佑我大宋社稷啊！良臣，为何要摘下来？官家赐予的宝贝，可不敢带着上阵。臣这就连夜去平了丁进，为官家拔除后患。良臣，大可不必。区丁进之流，刘正彦他们再无能，早晚也能够平定。朕如此倚重良臣，岂会杀鸡用牛刀？正好，吕相等人也都在此。朕想问良臣一句：逃了这么久，朕委实不想再做丧家之犬，我们能否与金人正面一战？爹，娘，咱们什么时候回家啊？把金人赶走，咱们就可以回家了。你们从没见过金军吗？我们可是从东京逃过来的，金人就是恶鬼，根本打不过，连皇帝老儿都在难逃了。趁还有命，赶紧逃吧！也许有天，连逃的地方都没有了。我要回家，我要回家。难怪。建炎元年冬，金军再度发兵南下，知济南府刘裕献城投降，淄州知府赵明诚弃城而逃，青州知府张侃被杀殉国。赵宋官家携东京2路难民、壮丁、府库及市民，转向淮水、寿州避战。队伍太庞杂了，官家这是要效仿刘玄德，携命渡江啊！
只是难得官家如此仁心，大部分人却还说官家是要南走偏安。近日已经多起纷争了，难民之间的，官军劫掠的，氏族冲突的，死伤颇多。也不能怪他们多想，毕竟谁都知道，南阳才是坚守中原的要地。现在改道去了怀上，官家还让李相先带着皇家亲眷先行去了扬州，稍有动荡，就能直接过江偏安，再难回头了。唉，可又有什么办法呢？谁听了那话，都不会敢再去南阳直面金人了。我们能否与金人正面一战？官家，臣不是个怕死的人，今日受了官家如此恩典，更不会惜命。但臣也不能信口胡说，辜负官家的期许，平白折损更多士卒。如今的情况就是，我军和金人之间的实力差距悬殊，金人一路南下，气势如虹，平原野战无可匹敌。即使臣等集结所有大军，数倍于敌，正面交战，也绝对毫无胜算。唉，真是何其讽刺！我这种历来主战的人，看到官家终于放下出战的念头，自然是松了一口气。可又担心官家真的会过江偏安，但打又不能打，逃又无法逃，究竟应该何去何从呢？你们不要小觑了官家，可别忘了，官家与韩世忠最后还有一番言语。竟然如此，连良辰你都，假如依靠水师地利防守呢？依然很难。我军已对金人畏之如虎，战力不是靠环境能弥补的。不过，如果仅是针对此次金兀术的南侵，或许还有一丝机会。只是官家务必需要说服一人，让他与臣配合。张主丞，张主丞，呼延通部署将官劫掠难民士卒，引起巨大骚乱，死伤数十人。官家下令务必查清，首恶当斩立决。呼延通可是韩世忠留下的心腹啊！明仲、元振，你二人最为公正，务必顶住压力，为官家明正典刑，再不能多了士气。是。等等，待引领安顿难民士卒过河后，务必信任官家的抉择，千万不要留在后方。不过，如果仅是针对此次金兀术的南侵，或许还有一丝机会。只是官家务必需要说服一人，让他与臣配合。哦，什么人？此人占据地利，且军中资历深厚，虽不擅长野战，但长于守备。如今正驻扎在寿州下蔡，但他为人过于谨小慎微，若非官家亲自出面，绝难让他出兵。此人正是御营司前军统制张俊。13年前，完颜阿骨打与白山黑水间起兵，短短10年间就覆灭了幅员辽阔的大辽。北方格局大变，常年征战，金人军队无往而不利，他们的野心岂止于此，于是2度发起南侵。靖康之后，京畿被劫掠烧毁，河北、河东沦陷。但金人愿意议和，并非是已经满足，只不过是人口太少，难以支撑过激的侵略。如今消化的差不多，他们到底还是卷土重来了。完颜兀术越过黄河，济南、资州、青州接连沦陷，他扑来行在也是早晚的事。但是张太尉，朕自离开东京以来，一路从河北逃到京东，从京东逃到应天，从应天又逃到这里，朕委实不想再逃了。在这淮水之上，我军能否守住一战？官家，臣。张太尉，你回答朕之前，须想清楚，你我2人相识于河北，皆是没落。
那时候没有你，朕就是金军饵料。拥立之功，朕与你自然不会身份，所以朕都无需赠你腰带，就诚心向你发问。但在此国家大义的事上，你也要晓得，如今你若离了朕，便会重新沦为道边野犬。官家，臣不敢推诿，也不敢妄言。3万，只要敌军不超过3万，臣敢保证，死战不退。但若超过此数，臣实在……来，伯英，无需这么拘谨。朕很高兴你能如此坦诚。3万，这个数字果然与韩世忠所言相合。朕与韩世忠推演过，此次金国东路有10万左右。听闻济南又有民众与起义军起事，完颜塔赖需要统领5万军力镇压，同时进发大名府。完颜兀竹必然孤军前来。如今他距离此处还有6个军州，不求镇守这6州的刘光世死战，只要他坚守城池，就能层层拖延金军。等金兀竹通过防区，长途奔袭之下，还需处处分兵守御。届时来到淮水的兵力必然不超3万。借助地利，我军成犄角之势，必能成功防御。官家果然智计，但如果对方兵力超数，也请果断渡河撤退。放心，伯英，那是自然。兀竹，你在说什么糊涂话？此番南下，大国主的旨意说得清楚，乃是要取京东东路，经外围移往河北。如今战事顺利，你等立刻折返河北，攻取大名府才对。哼，大名府的留守杜冲已经跑了，有什么必要去打？俺自然是要去抓了南边的宋国皇帝，真正取了中原这花花世界。国战大事，岂可因你个人野心临时生变？你不能因私废公。哼，俺个人野心，叔父，你跟着汉人混久了，装模作样当真有一套啊！别以为俺不知道，此番出战，国主已经许了章邯河北和河东之地，更许了你鲁地，要封你一个鲁国国主。你和章邯难道不是假借国家之名为个人谋利吗？既然如此，俺堂堂太祖之子，有本事取了中原，就算到了国主面前，也敢争这口气。胡闹！你真想南下，何不先完成国主交代，与俺一起平了鲁地，没有后顾之忧，岂不安全？那不知要等到何时啊？万一宋家皇帝在开春前逃过淮水，那可就难寻了。叔父，你放心，俺不用你的兵马，还会再调2万大军去攻打大名府。俺只带3个万户南下，输赢计较都只在俺自己。你答不答应？俺去6个营，考虑考虑。叔父请便。真让你说中了，兀竹那小子果然不会安分。他仗着太祖之子的身份，铁了心要立刻南下。俺到底要怎么回他？你可得好好帮俺出个主意。小秦学士，西、北2处瓮城已经修葺完毕，多段城墙也已经修补好，各处守备所需弓箭、弩机、木垒、碎石、焦油也整备妥当。最新一批的少骑还没有回来，但结合前几批的情报，新降的济南府百姓发生暴动，刘裕向完颜塔来求援，而后者已然即刻发兵支援。完颜兀竹也分兵前去接应。如此推算，金军此次南下，兵力必然不会超出3万了。但是伯英啊，刘光世那边为何久久没有回信？此次关键也在于他能否层层分治金军。官家大可不必如此忧心，也许是信使途中遭遇了乱兵等意外。那是有大股部队从北面过来了，快派少骑侦察对方究竟是敌是友。
是溃兵，是北方来的溃兵。数量怎么会这么多？为何逃得如此急迫？难道是金军罗旗，拐子马？不卓，这样，你若执意现在南下，也得应许俺一个条件：此去寿州尚有刘光世掌控6个军州阻隔，你得先平了刘光世，俺方能许你南下。叔父，这套说辞是你帐下那个汉人幕僚教的？自然是小秦学士。不卓，你可不许找他麻烦。哼，俺谢他还来不及呢。明天俺就给他送7、8个美女。这是刚送来的军报，刘光世放弃所有军州，全军不战而逃了。既然如此，你送钱就好。小秦学士可是最怕老婆的。救命！救命！混账！溃兵足有数千，金人不过数十骑，居然就被如此驱赶屠戮，宁可跳河被冰水冻死，也不敢回身拼命啊！居然畏惧金人到了如此地步！官家，臣这就亲自领兵，驱赶金人，收拢溃兵，查清状况。来人，备马！儿郎们，那封国军节度使刘光世不战而逃，此乃天王诏书。俺要你们10日内急行至寿州，擒杀赵官家，一起坐享中原富贵。擒杀赵官家，一起坐享中原富贵。登州、莱州、维州、宜州、密州、淮阳军6大军州同时遭到金军主力猛攻，京东东路全部失陷，敌军总数不下10万之众。怎么可能？晋军居然有10万南下！完颜踏赖和完颜兀竹合兵才10万，怎么可能全军进出？而且刘光世所辖京东东路6州方圆1000里，人口200-300万，他麾下兵马至少7、8万，为何败退得如此之快？官家，军国重视，想必刘太尉不敢谎报军情，晋军必然没有10万，很可能是完颜兀竹建功心切，不顾一切进出本部5万。官家适才也看到，如今我军畏敌如虎，被一击击溃，也不是没有可能。可若是据城坚守，也不至于。官家，现如今事已成定局，具体如何，刘太尉到来一问便知。可眼下最重要的是，敌军数量远超我们预期的3万之数，而且晋人行军迅速，不出10日，想必就会迫至城下。官家，请快做出决断，放弃此战，即可渡河南下吧。是去扬州暂避也好，甚至渡过长江也罢，臣一定为官家坚守下蔡，争取更多时间。